我们再一起十一年又二十天，我没有忘记你从小到大跟我说过的每一个愿望。林海璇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愿意。我本以为我可以笑看这一切，结果当阿古开始哽咽的时候，就突然那个，哇，也突然有点想哭的感觉，但我忍住了。别忘了，你之前简讯里面说的，如果要公证的时候记得要找我，一定是你。我记得昨天，你像秉志的家人有来，对不对？对，没错。该不会你今天家人也来了吧？对，而且我今天家人来了很多。哎呦，哎呦，大家都知道我妈妈的故事吗？我知道每一个人都来自不一样的家庭，然后。以前我一直觉得我是个不幸运的人，后来我发现我是一个很幸运的人，因为如果没有这些故事，我就不会知道我的家人对我来说这么这么重要。今天在高雄，但是我的家人都从很多地方，台北开车下来找我。那藉由演唱会有很多的我爱的歌迷的现场，我想要让他们知道有这么多人的爱着我，我不太需要担心啊。今天现场还有一个很少介绍的朋友，很少很少介绍，我的女朋友林大月。我们在一起十一年又二十天，在这段时间里面，我一直非常非常低调面对我的感情，因为我想保护他。但我也知道你很想让全世界知道我有多爱你，你有多爱我。今天在这边有我最爱的歌迷，我的兄弟，我玩音乐的朋友，我没有忘记你从小到大跟我说过的每一个愿望。除了我的朋友，我爱的人在现场，我也把跟你一起长大的你的好朋友带了现场。我记得有一次我送你一只手表，它是政策健康的，因为你说你那时候心跳比较快，然后有一次你工作回来，你把它漏在工作的场合，你非常的着急，在那边找了两个多小时，回来以后一坐下来就开始哭，我非常非常心疼。我想跟你说，那个表也许会不见，但是在未来的每个日子我会在你身边，永远不会消失。林海璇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们公司知道吗？没有人知道。我愿意。终于，我等了好几年了，我终于可以把我的幸福跟我最爱的人分享。谢谢你们，请你们祝我们幸福好吗？这首歌你不能再讨厌它了，什么歌？
歌。当女孩变成女人，才对你走过苦涩。当青春渐渐消失，她依然不会迷失。当男孩变成男人，他终于不再浮沉。爱不会只剩心事，我依然爱你如此。当你变成了我们，完美了这场旅程。就算有再多挫折，也怕有我在这。当我变成了我们，你就是我的责任。那不可能都成真，将未完成的完成，让爱变成我们。可以亲一下吗？我本来以为我可以笑看这一切，结果当阿古开始哽咽的时候，就突然那个哇，也突然有点想哭的感觉，但我忍住了。然后我很开心，我的好兄弟就是跟这么棒的一个女孩在一起，然后相信他们之后一定会非常幸福，然后也很开心今天有4000多人一起见证她的幸福，对。然后在这边我想跟阿古说一声，别忘了你之前简讯里面说的，如果要公证的时候记得要找我。一定是你，一定是你。其实我之前在讨论的时候我就很兴奋，我每天都会在追进度，你知道吗？对，然后对，我很开心今天终于顺利的完成了这件事情。夏天求求你别走，夏天留下来陪你。唱这首歌很多次，然后每一次唱感觉都不太一样，但是最重要的就是每次跳这副歌的时候，他们都喜欢看我们跳，对，然后就这样，对，有点不吉利，但这是手机，对，没关系，我再说一个老实话，好，其实我自己呢，现在跳这个舞也是会有一点不好意思啊。对，但还是要跳，对不对？因为是经典的舞蹈嘛，对不对？